伫咧台南下营的上帝庙已经有362栋的历史啊。不过因为早前无注重保存，未少文物是拢已经损害去。即马庙方是重新来盘点兼整理，准备要来设立地方的博物馆，估计有400件的文物年底就会开放予乡亲来参观。 拍开箱仔内底装的是下营上帝庙1980年拆庙时留落来的文物，影那边还有加子红仔甲剪帘。庙方8月开始无因咧盘点庙内的文物资产，详细看有诶拢褪色兼色淡去啊。 目前初估有约400件文物，有部分当咧修复，庙方暗算后续要重新分类，兼做解说牌仔，互大家知。我们想要把这些目前保有的文物延续到下一代都可以看得到，所以我们最精彩的是头旗啊，或者绣布之类的技法呈现出来。之前的人只有保存，而没有把它保管得很好，所以我们增加了这个光照还有空调，让它延缓它的损坏。下营上帝庙到今有362栋的历史，博物馆典藏有影真丰富，除了有长10公尺的正向头旗甲大娘线，寸尺拢比现代加1倍大。另外嘛有空气24年留落来的香炉。今年庙方申请正做地方博物馆，有修复师建议庙会使培养家己的修复团队，做寡预防性保养，避免文物损害去。咱家己来整理这文物，第一，伊做干净；第二，伊一定会做细腻。这嘛是吼。 即马目前文化部一直想要杀的，莫讲所有的工课拢是博物馆，拢是政府咧做。伊希望民间若是有遮的资源，其实会当由庙方家己本身起来做。请迄个专责人员陆续来整理展示陈列吼。啊，当然嘛是希望大家会当大家一起来吼，交附近的咱的宫庙吼。 互相来交流。博物馆组长强宏相讲，下营伫日本时代号做下营庄，这回变出来头旗会使见证历史，嘛通看到早期传统刺绣的幼路，按算上近年底会使互乡亲注文来参观。记者李上台南采访报道。